好的生活习惯2：多和家人交流。据权威机构调查显示，经常和家人一起互动的人，快乐程度会比其他人高20%。这位快乐的老爸就喜欢和孩子一起看电视。欢迎各位收看江西卫视由港荣臻蛋糕独家冠名播出的家庭幽默录像。我们2位特别来宾 K 先生，嘿，大家好，我是K 先生，嘿，大家好，我是。这是谁啊？突然冒出来，吓死我了！好的生活习惯3：保持一个良好的作息时间。比如那些容易赖床的人，就需要这样。每一个清晨，我都沉睡在阳光的温暖怀抱中，我多么希望。别睡！